在这个梅雨的方面，为北部刷落南部，加上这个西南风真强，所以透早开始，雨嘛为北部落落南部，西半部甲东北部有短时的强降雨，沿岸雨就较停了。明仔载剩南部会落雨，其他地区就好天了。 为雷达回波图顶面显示，红色、橄榄色的强对流云系刷入台湾的天顶，透早未少所在拢落雷公雨。随着方面的落南，西南风增强，雨会为北往南发展。为定量的落雨预报图来看，就会使明显看到拜五规工全台湾拢有雨，尤其是南台湾雨较明显。加在拜五暗时，全台湾落雨的情形会较回。整体来讲，今仔日西半部、东北部拢爱严防大雨造成的灾害。暗时方面通过了后，雨会较回。拜六一直到后礼拜一，方面刷到巴士海咸，中部以北都要注意午后的雷阵雨。南部甲东南部依然有水汽。后礼拜二一直到拜四，佫受到西南风的影响，水汽增加。西半部有局部的短暂阵雨，也是雷雨。水汽是一波过一波，出外时上好是爱炸雨伞。